咳嗽分阴阳，阳虚阴实，阴虚阳实，这两个有没有分两组的？还记得吗？阳虚阴实啊，它会怎么样呢？它会阳虚啊，阴实会光一直咳嗽，脸不红。如果是阴虚阳实的咳嗽，脸会红。所以啊，脸红不红可以这样分。这个一直咳嗽脸不红，沙参麦冬汤或百合固金汤；阴虚阳实咳嗽脸会红，麻杏干石汤。这个是咳嗽分阴阳。